昨天我们在2楼制作了一个花台，还把竹筒绑在一起充当花盆摆在大门前。可惜去山上找了一圈没有找到野花，只能叫船家送来。随后去赶海，收获了不少渔获，途中还发现一条怪鱼被我们放回了大海。昨天我叫船长帮忙送了一些花过来，想把多肉种在门口的花盆里，还剩下一些多肉，全部拿到2楼的花台里去种起来。现在去搞点木头和竹子，做一张桌子板凳放在阳台上。面朝大海，这风景可真美啊，简直跟画一样。时间也不早了，咱们去搞点吃的。咱们的小木屋总算是搭建完成了。你倒是搭建完了，我的内存早就满了。为了给你拍完，我都删了好多珍稀视频。新增一台拍摄设备不就行了？上次我拍摄的时候，红哥给我推荐了转转，你看买了一台苹果13 Pro。你天天在这里拍摄，哪有钱买这么贵的手机？不是说了吗？转转买的2手苹果13 Pro 才5400，比新机便宜2500，这成色和新的一模一样。真看不出来是2手的。转转是一个官方验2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是真人检测，很靠谱。上面的数码产品全都保修1年，也推荐转转给大家。早不告诉我，等下我就去买一台。好大一条什么鱼？我看一下什么鱼，这是一条魔鬼鱼啊！这么可爱的小脸蛋，还是把它放了吧。这下面好像有货，又是什么呀？好像是个龙虾。哎呦，可以啊，一只小花龙。这边有浪，咱们还是去看石头吧。好大一只螃蟹！红哥，快看，这是我在岛上抓的最大的螃蟹了。不错，确实挺大的。可惜只有1个爪子呀。不错了，带走吧。这爪子是真的肥啊！又长茶了，怎么样？这一只小，也不错了。先回去吧，这边的螃蟹越来越少了。我来烤，你去给花浇点水。你不是上我浇了吗？去吧，这才刚种下去，多浇一点。水都用完了。没事，等会儿我们去山上接。哇，这螃蟹已经熟了，好香啊！拿着吃吧。